根据美国媒体援引当地警方的消息报道说，当地时间25号的晚间，美国缅因州城市休斯顿发生了多起大规模枪击事件，已经造成了至少22人死亡，数十人受伤。当地官员说，伤亡数字目前还只是一个初步的统计，可能会发生变化。警方说，枪击事件是由一名活跃枪手制造的，目前这名枪手仍然在逃。警方还公布了这名嫌疑人的照片。这几起枪击所涉及的地点包括一家保龄球馆、一个酒吧、一家餐厅以及一个沃尔玛配送中心。警方警告当地的居民待在室内，锁上房门。当地的公立学校26号已经全部停课。